评论区总有人喊我食堂大师傅。今天食堂招待的是30位爱吃辣的江西空巢老人。我带着比身体重的行李，游入尼罗河底，经过几道闪电，看到一堆光圈，不确定是不是这里。我看到几个人站在一起，他们拿着剪刀摘走我的行李，擦拭我的脑袋，没有机会返回去。直到我听见一个声音，我确定是你，可你怎记得我？我带来了临界的消息，可我怎么告知你，注定是一场相遇。我记得这里是片树林，后面有个山坡，山坡上的枣树，每当秋天到来，我们把枣装满口袋。我记得这里有我还做过的树，要不就可以当点心了吧？您这个做好就可以带回家。我记得我们曾是恋人，后来战争爆发，生产着好久。